又可以入隻主角比堅尼，水清沙又使乜坐飛機？哦，熱褲真係好得意，再加個熱辣辣嘅小吐司，心胸廣闊，知啲仲有意，將心失意應該拋棄，放膽嬉戲，我要以下回味。心再来看看你推针降温，有谁要狠狠给我一个吻？哦，上面沙滩的一次，做到个索女好似泳儿，出海餐厅仲攞咗佢手机。想起你，痛痛你的伪装。
像是浪漫的爱情，通通都可再见，但承诺可再听，什么可不变色。 Oh baby， 当晚与你记住蒲公英，今晚便变想起风的情景，回忆不再受制于我我承认，回忆也许你的当晚与你记住流水声，今晚站在大地自己倾听，难道送别你回头总是虔诚，谁能怪我总是太感性。醒了，还有了二场戏。明天一醒了，便有对象心意，奇遇太多，你那样会知，再注入每滴眼泪都透支。明天一醒了，食遍美味吐司。明天一醒了，又再拼命奔驰，遗憾再多，你是再少，安心睡觉，想一个人知。醒了，还有了二场戏。明天一醒了，别有对象心意，奇遇太多，你我人会知，再注入每滴眼泪都透支。明天一醒了，食遍你未吐司。明天一醒了，又再拼命奔驰，遗憾再多，你是再少，安心睡觉。岁做到都美字，明天的掌上运气你未会知，明天收奖券或中下一次，一醒了你会知，当一受他都睡过日子。欢迎大家收睇超级，今集我哋嘅嘉宾有 Vince 同埋 Tony， 欢迎晒。Yeah！ 我哋个 chat 咧就有两分钟嘅，咁所以我哋 take it serious 啊。我哋认真探讨音乐咯。好。咁啊，啱啱唱咗 Melly 啦，我哋即系今日嘅主题咧就系及时行乐。咁点样得出呢一个即系 song list 嘅咧？三首歌。
依家呢个呢、這个我哋嘅人生都系要及时行乐啦，因为今日唔知听日事系咪先？咁难得遇到啊泳儿一个咁唱得嘅人咧，我哋就直接拣咗嗰三首歌啦。系，前面解释到。咁如果其他人就唔拣，其他人唔拣啦。哇！你点样？你的回忆不是有你的嘅咯，唱系咯，系啊，唱唔到啊。同埋有个新 version 嘅，系噶系啊，我哋改编咗嘅。系啊，因为呢只我的回忆咧，我都唱咗好多次啦，所以要及时行乐就系。即系已经唱咗咁多次，咪要有啲新嘅热血，系啊，呢个 version 即系有啲新嘅元素加落去。你学下人啦，晨曦，你头先嗰流眼泪四段字里面有三段都系即系废话，肯定废话。我哋好嬲啊！唔系啊，讲废话都系一个好一要学问嚟噶，即系及时行乐都要识得讲废话。要识讲废话，而家都未举办到呢个科目，我觉得好有问题。废话大赛赢紧我。好啦，我哋及时行落地咧，我哋落下一条题目好嘛？咁啊，即系你两个单位都有出新歌啦，即系嚟紧除咗即系继续做音乐以外啦，仲有啲咩新搞作咧？你先啦，我先啦，好啊，哎呀，好啊，陈希好啊，陈希，我哋 Tonic 咧就准备紧一个演唱会啦，系啦，咁但系唔系香港发生嘅，系啦，咁我哋希望因为我哋想将我哋嘅音乐带去唔同嘅地方啦，可能会见翻我哋身边嘅朋友啦，或者唔同国家嘅人，咁希望将香港文化啦、香港音乐、广东话啦带俾佢哋。哇，喺好喺边度搞啫？系咯，喺一个遥远嘅地方，即系英国。哦，仲系下年嘅一月。系啊，非常之期待啦。其实就由量子纠缠呢首歌开始讲啊，即系呢首新歌就系、是、即系量子纠缠就系几远都一齐喐嘅，咁所以我哋将我哋嘅音乐带过去俾大家听咯。咁系，哇，喺再动听啲喎，神气。系啊，喂你。好啦，冇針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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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而家係。邊時咧？邊時咧？邊時咧？我都會開演唱會嘅。哇！你要講得再勁過佢哋喎，但係。要勁我咁我喺你大家好易去嘅呢個地方，就係喺呢度香港開演唱會啊！唔使去咁遠嘅。咁今次演唱會就因為轉咗暗黑系列之後，就即係好想做一個。好主題性嘅演唱會咯，係，又好開心。咁幾時會舉辦？十月。十月。係啦。近過佢哋，勁過佢哋啦。近過佢哋易啲啊嘛。好啊。快過你哋。嚟睇啊！好啦，咁即係攞飛嗰啲嘢，我哋就退庭商議啦。好好。咁不如而家休息一陣，我哋就傾下點樣嚇，我點樣去英國啊嗰啲。哦，嚟一齊啊！好，我哋休息一陣先，轉頭繼續傾啊！繼續翻到嚟 True Club， 咁啊頭先都有講過啦，你哋分別都帶咗你哋嘅新歌上嚟啦，咁啊分別有呢一個量子糾纏同埋泳兒嘅十八部半，咁啊你哋想邊個介紹先啦？Fancy 先啦 ，Ladies First， 好啊，好有壓力啊嘛呢家，我即刻講耐啲先 ，OK， 我只歌就叫十八部半啦，咁啊個意思因為其實係班底都係Vicky 啦，周月輝老師同埋 CM 啦，咁因為我其實已經出咗十八隻碟啦，咁就好似行咗十八步。經歷了咁多，咁啊而先成為而家嘅榮兒咯，所以歌名同埋呢只歌咧，係我好耐冇出跳舞歌之後第二隻跳舞歌。所以成日見你 IG 都成日 post 跳舞啲片嘅，好大壓力嘅跳舞。我識跳舞啊，係咩？可唔可以客串？我哋 Tonic 都識跳舞，但係你跳親都跟住就好似有啲。好啦，我哋講翻你哋新歌啊，好嘛？係，我哋新歌叫做《量子糾纏》，咁就係我哋呢段時間都聽咗好多。故事咁有好多令我哋好感动嘅，咁我哋将其中一个分享咗俾卡叔叔同埋小黑听，咁于是乎我哋就一齐创作咗呢一首歌。其实嗰个内容就系讲量子纠缠，就系无论佢哋相隔几远都好，佢哋都系同步咁喐嘅。咁所以呢一首歌里边嘅内容就系好想即系唱俾所有喺唔同地方嘅人听咯。无论个世界变成点样都好，无论有几辛苦都好，无论经历啲咩都好，我哋都系同步嘅。我哋力量都系一齐嘅。系，冇错。喂，咁啊呢个时候边个唱先啊？一齊先啦，你先啦，喂，你先，
次话别时，只看偷情细女男与女家居晚堂故事，规律早相传。哪里有份，哪里没缘，碰上与女聚散，偶尔或定时，上帝也不打问话，也无求再求些子，分别总不远，然各自努力，各自喊冤，缘在两端，一直同道，即使碰不到，再隔绝两。次次话别时，只看偷情细腻与手那个为谁青史，规律早相传，刹那爱恨永远并存。对错血泪偶尔或定时，说再见情绪已爬上了眼眸，永留不止，分别总不远。各自努力，各自喊冤，缘在两端。一直同道，即使碰不到，再隔绝两边，从观察巨变，分到亦同步，心底拥抱，没见没见也没言，亦会感到真爱的纠缠。就两边共是地边，如身陷浓雾，丢失了手都有默契，在前面只有左边有重遇见，风亦同路，从心底知道是不是你是自然，闭上眼就看见就听见这两字。是念，不需要改，只需要变。
怎么到此，怎么自知，怎相信会如此？不需要刀，只需要针，将一切疯癫与欲望缝丝。一滴滴，无限地，一层层，无限层，一步步，够不够意？很需要分离，很需要分离，这将要出现，更好的自己。高温变低，低温变高，天气就越类似。哪个是我？哪个是我？唱数段创作诗，不需要拆，只需要去，将一切现实重演，倒转再变，再变异，很需要分离。嚟到新歌推介环节，我身边有 CY， 欢迎晒你。Hello， 你第一首作品喎。系啊，神经刀，超级紧张，超级兴奋。咁可唔可以讲解一下呢首歌啊？神经刀呢一首歌对于我嚟讲，简直一个好奇妙嘅一个咁样嘅班底啊。因为作曲吴林峰，我老友，歪文填词，监制就系靠叔叔。而其实我呢首神经刀嘅内容咧。其實係好代表到我由細細個到我參加造星嘅時候呢一個時期嘅經歷。嗯，其實呢首歌好咁代表咗我本身個性格。係，咁即係聽完應該了解咗你嘅大部分噶咯。係啊，神經刀。而神經刀呢個名嘅由來，都因為我參加造星三嘅時候咧，係俾人哋咁樣講噶嘛。你知邊個咁樣講？邊個？彭秀慧老師。咁即系多谢佢噶咯，真系多谢佢啊！咁呢把刀嚟唔嚟就加个台俾你就知噶咯。好啊，好嘛 ，thank you。神经刀一齐听下 CY 嘅神经刀。嗱，呢啲咪神经刀咯，踢咗噶啦，都唔出啦。不信任爱人，从来未分到一晚，童年亦一早不太天真，不泄露情感，若防御破了封印，我惊你慢慢贴近，你便能够发现我脆弱柔软那颗心，习惯带刀冲出街里途人前乱舞，不想给你伤先发制人已离弃，去隔开你拥抱，怕为情浅血却令我成为孤岛，渴望爱又爱不到，尽力待我好，我却用错方法，乱自乱撇为了自保，走错第一步，即使碰着好人都只懂去量度，习惯带刀冲出街里途人前乱舞，不想给你伤先发制人已离弃，去隔开你拥抱，
成为孤岛，渴望我又爱不到。为你祈祷，可否跟我与情人漫步？多么想有天相信你是个二数，曾经都懂得到爱慕，从精彩恋的心电图，放下了屠刀街老虎，但旁人漫过，哪有责任义务待我？错第一步，可会遇好人？明白我的好，连狂徒像我都肯抱。以下公布2022年第33周超级推介榜十首上榜作品。第十位新上榜 ,Wiz 不可救药的 M 入面四位成员饰演不同的人格的，分别是代表宣泄情绪、疗愈伤痛、掌管希望的三个次人格，支撑住消极的主人格。对于第一次演戏和跳舞的 Wiz 来说，可以说是一大挑战的。听歌之余记得要留意 MV 了吧。第九位新上榜冯允谦《吸缺席的人》唱首歌，追风元素冇几耐就推出新歌，送俾因为唔同原因缺席呢场演唱会嘅人，包括早排过身嘅嫲嫲。歪文字爆写呢首歌系因为唔喺香港睇唔到欣儿演唱会而有感而发，唔知呢首歌会唔会勾起大家面对离别嘅回忆呢？第八位新上榜洪家豪《污糟儿》，完成了上一只碟的阶段性总结，今次洪家豪以水为主题制作新一系列的音乐作品，新歌用扣渠做创作意念，将污糟沉溺的感觉放入歌词，嚟紧仲会推出啲咩同水有关的歌呢？大家拭目以待啦吧。第七位上个星期第十位，今周上升三级 CY 陈中泽神经刀。第六位上个星期第九位，今周上升三级 Serenity 树木真理。来到第五位了，上个星期第四位，今周下跌一级 Per se 闪念。第四位上个星期第七位，今周上升三级侧田 featuring Eric Kwok 老伙计。第三位上个星期第六位，今周上升三级吴林峰土拨鼠之日。来到第二位上个星期第五位，今周上升三级王彦世界已痛吻我而我歌唱。来到第一位啦，上个星期第三位，今周上升两级，郑欣宜，我哋上榜八个星期，来到冠军位置，恭喜晒你啊 ，Joyce！多谢大家中意呢一首歌，呢一首歌就系提醒我，只要有我嘅乐迷 Joyce 嘅爱，我哋无论面对乜嘢困难都好，都唔使惊。Thank you。露天在上，住在你孤岛。由这一天起，就是我的路。世间用绝情
你的可，陪你手照肚，受难也叫我。若你值得我倾慕，万物马上轻于鸿毛，就是最后不见归路，越绝望抱得越牢。闲人别来这地叫做我的，如逆境的我跟你争，气还强撑下来就成传奇。大难因爱不死，昂然唱着我的我的，危难只会将我跟你，余生共用练成传奇，灵魂紧扣守着传奇，这一片我的共荣辱同生死一起。前途再悲 Love you always。 太多样问题，内外夹攻这里，放弃不爱更易，偏偏我还想试试，未怕累。你这个贵人何以偷偷唏嘘，如错的爱这么对，看看那一个能不去。行人别来这地叫做我的，如逆境逼我跟你争，气还强撑下来就成传奇。大难因爱不死，昂然唱着我的我的，危难只会将我跟你，余生共用练成传奇，灵魂紧扣守着传奇，有份惊喜为你共我去流起。难一起人一起，如还在乎我的我的我的，仍旧可争气争气争气，时常讲别离别离别离，谁来栽种生机。Any chance that I get, I'm
and love with no regrets. Let's take our time to say what we want. Here's what we've got before it's all gone. No, we're not promised tomorrow, so I'm gonna love you like I'm gonna lose you. I'm gonna hold you like I'm saying goodbye. Wherever we're standing, I won't take you for granted, 'cause we'll never know when we run out of time. So I'm gonna love you like I'm gonna lose you. I'm gonna love you like I'm saying goodbye.又买咁大嚿嘢翻嚟，谂住摆边啊？我买音响，不买楼，买辆车仔，不养狗，好自由，神秘的自由。我买手表，不送链，我做手板。不做钱好自由，一直都被你问起镜，你会漏好少钱进吗？不过分，这口吻是每个玩家的学问。为男人写一首歌，尽量解释翻，放下多兜兜买，有少少错。我更多爱你先想买玩具为之我，原谅我手中新欢千百个，但我心中只得你一个。乱世翻工好快钉，要放松啲先买 game 心口艺，以課金安慰。最怕 girlfriend 知道咗，發覺錢少咗，直發火這感覺，像做賊咁。你問到我頭角角，即刻屈 friend 借萬米看，這操作被女友識穿好大禍。為男人首歌尽量解释翻，放下多偷偷买，有少少错，系我衰，使咗咁多爱你先想买玩具为之我，原谅我手中新欢千百个，但我心中只得你一个。喺电视机前面睇紧嘅家庭观众，在网上看緊重播的观众，你们好。如果你们有买到一些心头好放在家，而另一半是不知道的话，你现在千万不要望过去，因为这样会很危险。希望每一个人都可以幸福快乐地生活下去。阿华、阿成、阿轩、阿俊、阿朗、阿希、阿豪、阿强、阿杰，还有其他好兄弟答应我们，无论将来变成点都好，对所有你的爱
是一世執着，是点都不会变。我是 Ryan， 我是神希，我是小龟，我是恒仔，我哋唔系安宁。外界很多反对我买嘢嘅声音，但我真心好过钻石同黄金，真心、哦、我够专一、哦，系我衰，使咗咁多爱太深，先买玩具为主。原来我手中新欢千百个，下半生只中得你一个，得你一个。你一个啊，千花可应花，最怕是什么都不怕，像沙飘风沙，当作是十数个牵挂，也是不过他。手湿的想开吗？剩下是自己都蒸发。白日梦梦到吧，活着是十只软指甲。需要呼吸，耐性就敢于裸露的吻，最好有泪意深入。反反侧侧。睡着是自己都不怕，我是不过他。白日梦梦到吧，活着是有备于当下。全部学会呼吸，为着我的心需要呼吸。那四周归于天地的份，最好与温饱自由。藏怀薄地妥。需要呼吸，耐性就甘于裸露的吻，最好有泪的深入。呼吸，为着我的心需要呼吸。配合我喜欢软弱，需要问，会知道彼下。再次多謝曬 Vince 啦，仲有 Tonic 上到嚟我哋超級版最今晚。喂，當然都要多謝我哋嘅超級 band 啦，係嘛 ？Thank you so much。喂，今集時間差唔多啦，下集繼續有唔同歌手上到嚟繼續玩過噶，你哋都快啲再上嚟咯。好啊，好啊。Oh, yeah yeah yeah， 好，最後六個字 ，We will see you next time， 拜拜。
记得 subscribe 呢个 YouTube channel， 更多 Feel TV 嘅足本节目将会定时上架。揿埋个铃铃，一有新片即刻通知你。